Hello， 大家好，我是云爸。如果你正准备要买一台笔电，可是又受限于预算不足，今天介绍的这台 Lenovo Mix520 笔电就是一台二合一的好用的神器。那到底有多好呢？我们一起来看开箱吧。Let's go。很多人正在找电脑，想要轻便又想要足够的效能，想要工作时当笔电，休闲时当平板，找了找去好像蛮喜欢 Surface， 可是看到 Surface Pro 那精美的价格就退了三步。今天介绍的这台 Lenovo Mix520 二合一笔电就是完全符合需求的好物。 Lenovo Mix520 长得跟 Surface Pro 很像，可是又不太一样，它有更稳的双表带式铰链搭配磁吸式键盘，整个就很像 Surface Pro 的概念。可是这台 CP 值绝对的破表，这台的配件啊，我们就直接来开箱给你看。 Lenovo Mix520 的本体、触控手写笔、磁吸键盘保护套、电池供应器以及电池、说明书保护卡以及键盘收纳套。注意哦，这台买来就直接内建磁吸式键盘保护套跟触控笔， Surface Pro 的键盘跟触控笔都是要另外加购的。好，接下来我们来看到外观。 Lenovo Mix520 二合一笔电，它的机身材质是雾面磨砂金属，低调好看又不沾指纹，全机厚度只有 9.9mm， 重量更是吸引人，就算加上键盘也才 1.25 公斤。规格方面，它采用最新的第八代处理器以及 NVMe M.2 SSD， 萤幕是采用 12.2 寸 Full HD 10点触控，那支援磁吸式键盘设计，左右两边都有搭载杜比的立体声双声道喇叭。转到侧面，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输入输出界面。其实笔电实不实用跟它的界面数量很有关系。左边有一组 USB-C 3.0， 一组 USB-A 3.0 以及电源插孔，右边是电源键，而且它还结合指纹辨识。那其实最重要就是指纹辨识，摸一下就可以直接登录，不用打密码，非常方便。 Lenovo 的转轴采用双表带式铰链，这个铰链采用280块金属构成，具备高强度跟弹性，它可以从0到150度无段式的开合转动，你一掀开它就会觉得有一种很稳定的阻尼感，缓缓的却稳定扎实。那它具备立体声喇叭、 IPS 萤幕，加上自带150度脚架的特性，根本就是万用追剧神器。像我自己偶尔在外面跑活动，就可以马上开工写文章。那我自己也常常用 Lightroom 啊、威力导演啊来转档、修图或者是剪影片，那外出时就非常方便。好，最后我来说一下为什么我一直强调它的 CP 值。 Lenovo Mix520 这一台的主要对手很明显就是 Surface Pro。 那虽然 Surface Pro 有很多版本，那我们就拿相同处理器的版本来比较一下，那规格价格我都详列在这张表格上面。你可以发现 Lenovo Mix520 的处理器相同，记忆体相同，可是 SSD 的容量却是20000多这一款的两倍。那如果你把 8G、256G 的版本拿出来比较，又整整贵了10000多块，而且 Surface Pro 6还没有触控笔。不过 Lenovo Mix520 它也在一些地方节省成本，比如说触控笔不能吸在机身上，那萤幕解析度只有 Full HD， 机身重量也多了100克，然后也厚了一点点。说真的，12寸萤幕我看不出来 2K 跟 Full HD 的差异，毕竟萤幕真的不大，而且 Mix520 还多了侧边的指纹辨识，这真的很方便，不用每次开机在那边敲密码。好，看完刚刚的介绍，大家有没有发现 Mix520 它有刚刚好的效能，很便宜的价格，而且它比 Surface Pro 然后足足便宜了将近10000块。这一台笔电啊，目前在 Momo 有贩售，如果大家对这台有兴趣的话，到我的部落格看更详细的开箱文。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如果喜欢这支影片的话，欢迎订阅我的频道，按赞、留言、开铃铛。 OK， 拜拜。